这是庄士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第十七首《西施咏》，王维。西施咏，王维。吟诗听下中，西施去凝酒味。调为我客里，莫作我江辉。今日起诉将归来，放我西。小人苦之魂，不住将落衣。君强一交态，君令无是非。当时王谢判，莫知当机归。地下凝家主，后边安可惜。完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